打开之后呢，是这样的一个样子。整体这个皮肤呢，都是一个巧克力的颜色，然后里面呢，它是黑色的。地台的周围呢，全都是符文的刻画。地台的下方是一层薄薄的防滑泡棉，上面写着 Tbilig Made in China。整体是一个实心的清净地台，蛇形软管支架。分享是爱，爱是分享。嗨，大家好，欢迎来到五哥分享。今天呢，给大家分享的是 Tbilig Bass Tattoo A 款。B 款呢，之前我也给大家分享了。B 款的颜色呢，我个人是非常喜欢的。那么今天呢，我给大家分享的就是 A 款开箱的整个过程，然后再把 B 款拿过来，跟大家一起来对比一下。那么话不多说，咱们现在直接拆箱。素体说明书，第一层的布局，第二层的布局，接下来把配件全都拿出来给大家展示一番。好，这就是巴斯泰托 A 款的所有配件。 A 款手型指甲颜色呢是一个红色的，手型这个样式包括这个小配件啊，这个我就不再多说了，因为 B 款的视频里面已经给大家介绍了，大家如果想知道的话可以细细的看一下 B 款的这个视频，给大家展示一下 A 款的细节。首先给大家看的就是这款小猫的配件，这个小猫的眼睛呢是有点水汪汪的感觉，脖子上戴的这个链子呢它也是有可动机构的，下面这个猫爪也都是有刻画的，我个人比较喜欢这个小猫咪啊。白猫和黑猫呢其实都挺好看的，手臂环一对，小臂甲一对，小腿甲一对，十字章一个，权杖上面的叉铃，长刀一把，涂装细节，权杖的杆，权杖的下方也是有符文刻画的细节。猫神 A 款的斗篷，这个斗篷呢是有些透的，但是呢大家可以看到是两层的纱，下方呢都是可以凹造型的，然后有一个弹力绳，周围都是可以凹造型的，包括下方都是有铜丝可以凹造型的。正常表情的头雕，之前 B 款我也跟大家说了， A 款和 B 款的头雕那个眼睛啊，黑色的眼仁瞳孔它是不一样的，正常的是有点放大的，张嘴的这个头雕呢它的瞳孔是缩小的，是一种警觉的这种样式。张嘴的这个头雕呢它其实刻画的还是比较有张力的，侧面瞅的话这个角度看的话还是比较有张力的。其实有很多的头雕呢都是有一些角度你得去发掘的，后面的头巾呢都是透明状的布料。接下来给大家看的就是它的主体，同样给大家看的就是这个肩甲，象形的这种猫的样子，但是我感觉啊有点像狐狸啊，这是我个人感觉啊，给大家展示一下它的细节。前面是一个大红色的宝石。其实埃及题材呢还是有一部分的玩家非常喜欢的，有些玩家就希望出一些不是埃及的题材啊，这个我也能理解，其实大家喜欢什么呢我都能理解。它这个抱臀裙呢大家可以往下拽的，都是可以拽一拽的。哎，打开之后呢是这样的一个样子，整体这个皮肤呢都是一个巧克力的颜色，然后里面呢它是黑色的， B 款里面是白色的，这款呢它是整体是一个黑色的，脚型下方呢也是有猫爪的刻画，这个金属链子呢它是一个铜色的，因为这个包胶素体的可动性呢其实是非常不错的。你说我展示呢大家心知肚明，那我要不展示呢大家也心知肚明，那么就不浪费大家时间了，好吧，咱们现在直接把它安装上。还有就是啊，跟大家说一点，就是它这个斗篷的安装的方法，一会儿呢我给大家展示一下。接下来呢我给大家讲一下干货吧，因为 B 款的视频最后呢我已经告诉大家怎么安装了，很多小伙伴呢看我视频呢可能是跳着看，或者是不看到最后一秒直接就把视频给关了，其实有些彩蛋呢都是在后面的，我希望大家呢就是还是要从头看到尾，因为我剪辑呢也算是一个精简了，然后给大家展示的基本全都是我拍视频里面最干货的一个东西了啊。接下来呢我给大家展示一下，手把手的教一下大家怎么去安装这个斗篷。首先跟大家说一声啊，这包胶素体呢它是有一个可动性非常好的这样一个特性，接下来呢你可以把这个包胶素体啊往下脖子往下按一点，然后呢再把这个肩甲呀它拿出来点，看到了吧，这就特别简单了，很方便。然后前面这个位置呢大家想拿下来的话可以把这个后面的袋子给它解开，然后直接脱掉就可以了。你打开之后呢，然后把这个斗篷给它戴上，戴上之后呢，然后前面这个位置可以把它打开，打开呢把斗篷给它戴上，戴上呢前面不是有两个袋子吗，就这个绳子，然后你给它系上，
系一个扣，这个位置呢系上一个扣，系完之后呢，再把这个两个绳给它放后面，拿过来之后呢，在脖子后面再系一个扣。系完这个扣之后呢，咱们可以把这个多余的绳可以放在斗篷的后面，里面就是脖子和斗篷里面之间的这个位置。放进去之后呢，然后咱们把这个肩甲给它套回去，然后打理一番，看到了吧？直接就可以把斗篷放在下面了。 OK， 放到下面之后呢，咱们把脖子再往后放一放，调整一下位置，打理一下，接下来呢把它打理一番就 OK 了。可以看到这个整体的造型呢就是这样，这个也是我自己琢磨的啊，就是你省得把这个打开然后再去安装啊，省得比较麻烦，这样安装呢其实是最方便的。但是有一点呢跟大家说一声，你把它把肩甲拿下来的时候啊，这个位置呢其实是有一个受力点的，大家自己就按我那个幅度就可以了，不要硬掰，掰的这些幅度呢大家自己掌握一下它的幅度就没什么问题了。安装之后呢就是这样的一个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大家学会了吗？跟大家说一下，它脖子这个位置呢它其实是可以往下按下去的，哎，用力把它按下去，其实安装的过程呢也就不到五分钟，给这个女人偶穿东西呢还是比较快的，都已经成手了。可以可以，接下来给大家展示一下猫神的巴斯泰托 A 款还有 B 款的对比。巴斯泰托这个简介呢我也给大家发在这个 B 站的专栏里面，大家如果想第一时间收到 TBL 的新品信息，大家可以关注我的 B 站，然后可以看到专栏。在这里我要说一个题外话吧，关于 TBL 的啊，这个新品吸血鬼女猎人，然后包括这个伊西斯，就是荷鲁斯他娘，非常非常的给力啊，我个人觉得非常给力，也不知道大家喜欢哪个款式呢，我个人呢都是非常满意的，大家可以留意一下。至于哪个款式呢，包括 A 款还是 B 款呢，大家自己去抉择啊，这个我就不能决定了，因为钱是你们自己的啊，这个你们自己决定。 A 款和 B 款呢有颜色上的区别，但是呢我个人觉得B 款的颜色呢是我非常喜欢的。 A 款呢除了黑色，它其他的颜色呢基本全都是同色，包括它的地台，可以看到这个地台它也是同色的。那么 B 款呢它身上除了这个白色呢就是一个金色，包括它的地台也都是发金色的一个样式，还有它的这个金属链子，包括它的一些配件。 A 款呢其实也是蛮不错的，这个主要是看你们自己这个个人审美了，因为每个人都有他的自己的喜好。我拍视频这么长呢，给我的感觉就是大家有不同的喜好，而且呢包括颜色包括样式都是有不同的声音。有的时候啊就是这样，就比如说有的人说啊，五哥这个视频呢你要怎么怎么拍，你要怎么怎么更好，你要怎么怎么怎么样。其实很多的意见呢我都很虚心接受，但是呢决定权在于我。还有一点就是我要做成你喜欢的样子，不就变成你想要的样子了吗？但是呢那不是我，知道吧？我做视频呢就是要以我个人的风格来去感染大家，那么至于大家喜不喜欢呢就看你自己了，也不知道大家喜不喜欢我这样的一个风格。动作呢我就不再给大家多摆了，因为什么呢，其实摆动作呢大家可以自己自己拥有了之后可以随便去摆啊，无论去你想怎么摆就怎么摆，我相信你们也都知道各种姿势怎么摆。如果大家喜欢的话，其实还是亲自拿到手之后自己去把玩，然后自己去安装。这个猫神后面这个斗篷啊怎么安装我也给大家展示了，我希望大家能看到这样的干货吧。怎么说呢，其实有的时候啊只能是凭我个人的一个所见，包括我开箱的一个体会，还有很多东西呢其实可能不会讲的那么太全，也希望大家多多包涵。有的时候啊真的就是毕竟人多力量大嘛，对不对？有些东西呢我可能讲的不一定就是完全100%的那种到位，我肯定是不会讲的那么十全十美，但我相信这个世界上没有十全十美的事情，所以呢正是因为有缺憾才会有进步，我相信呢其实很多的事情也都是如此。我也非常开心能跟大家一起来进步，一起来成长，你们陪伴着我，我也陪伴着你们。好，今天的视频呢就介绍到这里，我是五哥分享，一个用心用爱创作的大玩家，感谢你的关注与支持，我们下期视频
不见不散。